今天来换狗锅肉链条齿盘组，这条感觉很久远了。你们常在街上听到狗锅肉发出的火车声吗？有几个原因可以参考，比如清洁不确实、上油不足、链条死木、前后齿盘、螺柱耗损等。影片中是一般正常骑行状态后所造成，因为电车的瞬间扭力大，加上前期的设计有公差比，也似乎是电车的通病，所以骑行时某个速度就有扣扣扣一音，加上电车安静，异音感会更加放大。我的做法是整组换掉，主要是个人施工，所以用料上可以多选择。市面的日本品牌链条品质非常好，但悦盟油封链条性价比不遑多让。而我的出发点是看车主需求去建议搭配。这里新的齿盘组都换上去了，但有我多加了一片很薄的垫片，原本是后期五爪框才有的配置装法。它主要是把齿盘压得更紧，把未来齿盘松动的可能降低，相对异音的发生也降低了。上去后还要用链条雷射校对，要平衡链条的松紧度和偏移度。有些很厉害的老师傅，只靠后面调整螺丝就可以抓出来平衡，这是一项厉害的技术。今日加码另一台先前整理过的白狗锅肉，这台当时用的是更平价链条更换，从去年11月初更换完后，到目前骑行了12000多公里了，链条有拉长的情况，骑乘都快掉链感。本来想说链条拉紧调整即可，但发现行不通，后来替换掉前齿盘后，整体状态回复了有7到8成吧。后记：电车其实维修不贵，只要勤保养、上油、传动的部分都可以陪你们很久的。希望大家都能顺顺享受安静骑行。以上本内容皆由个人经验分享，不代表众多专业维修老师窝。感谢各位。